华哥，我印象里的性格就是非常的平易近人啊。对，因为华哥从小我就是从电视上、电影上看到他的样子，突然在现实生活中看到华哥本人，我还是有些紧张的。毕竟华哥还是有点像这个老大的气质。然后华哥就非常亲切的跟我打招呼啊，然后问我怎么样啊什么的，一下子就把这个距离拉近了很多。特别难忘的是，我记得一场大结局的戏，就是华哥赵家良被枪杀的那一场戏，华哥趴在地上，因为我们在赶进度嘛，华哥至少趴了，我觉得能有1个小时多到2个小时之间的时间里了，就趴在石板地上一动不动。当时我真是特别的佩服。有一场戏就是拍这个最后，华哥赵家良已经死掉了，我就流下了眼泪，然后就跪在地上给赵家良磕头。就在我磕头的瞬间，华哥就打起了呼噜，我就磕下去打。啊，这个时候谁也没说过，独家榜大第一次讲。这个先给你表扬了，说你看华哥特敬业，对吧？紧接着就抖了个包袱，他是知道这是自己的父亲了，跪在那儿，对吧？就是您演的那个角色已经逝去了，结果尸体打了呼噜了，开始。因为太累了。躺的时间太长了，对，躺的时间太长了，是结果的睡觉打呼噜，平常不打呼噜的，但结果太累的时候会打呼噜，所以证明那个破壁程度多累。所有打呼噜的人都说自己不打呼噜。我觉得这好的，因为我们作为一个演员哈，比如说结果死了一场戏，我躺在那边1个多小时，地下很湿的，但是我觉得应该要给景瑜亲身的看到我，他才这个感觉才会好。比如说我其实可以找那个替身的，对呀，我说不要，我叫我来演，因为我来演了之后呢，其实给景瑜亲眼的看到那个是我，不是别人，所以呢他会演的会在过程当中，他会演的会更顺利更好。您这样的，我挺佩服的。我觉得人与人之间啊，最重要有身体语言，这个等于我跟吴刚老师一样，我说广东话。他说普通话让我做国语真的说得非常非常不好，结果呢，我们2个用很多身体的语言去带动我们2个那种戏。